证人证物俱在，我看今天的会审就没有什么必要了吧？我看不一定吧。夏巡，你是否还有什么需要辩驳的吗？是否只要证明这账簿有假，就可以证明举证不实了呢？哦，你如何证明啊？大人可否把这账簿拿来片刻，让我一观？大人怕什么呢？在这众目睽睽之下，还有2位殿下在场，难道你怕我夏巡把这账簿毁了不成？如此破绽百出的东西，也敢拿来作证？这字迹明显是在模仿徐虎粗犷的字体笔锋。主审大人应该让徐虎来写一行字，找专人对比一下，便可知晓。如果那徐虎故意变换字体呢？徐虎当初受招安的时候，曾经来武军都督府，有过报备，签押领印留过他的亲笔字。那时徐虎应该不会未卜先知，变换笔体吧？我们只要拿那时的字体和现在的字体稍加对比，便知分晓。还有这纸，诸位都知道，纸张是有地域性的。这是青檀宣纸，是用青檀树皮制造而成的，在浙东地区从未见销售。反而在我金陵城中，无论是官绅夫子，还是学府衙门，这种纸张倒是随处可见。这能证明什么？那徐虎也来过金陵，或许他买过几刀纸带回双鱼岛，也未可知。我还没说完呢。这墨明显是松烟墨，在京城里面只有一个地方有。因为书写的东西较多，而且完全没有保存的价值，所以用便宜的松烟墨。那就是朝廷各级衙门传抄朝廷底报的抄报书手。当然，依着人见所言，这可能又是徐虎来京师的时候顺道买回去的，不能够作为一个确凿的证据。不过，大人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账簿记载了多长时间的内容，给我夏巡送礼是什么时候，中间相隔了多久，这纸张和字迹又有何变化？来，拿给我看看。依我所看，好像没有什么变化。你觉得呢？没错，他们造假，倒也知道把这些账簿弄得旧一些、翻得烂一些，但是他们忽略了一点：这双鱼岛上水汽潮湿，纸张和墨迹都会因水汽渗透而侵蚀。可是这账簿的前后并没有任何的变化。伪造证物可见一斑呢。午时已到，本官提议此案午后继续审理。悉听尊便。退堂。殿下，请留步。殿下，午时之后，将那徐虎带上来。
你可有把握？你是什么人啊？我是什么人不重要，重要的是派我来的人是谁。咱家奉命来，就是想确认你和辅国公的关系。如果你所言不假，自然会放你出去。请你告诉我，你与辅国公是因何结交？他又是如何远赴重洋找上你们家的？这位大人，你究竟要问些什么呀？我换个说法好了。辅国公与你家商船方便，作为代价，可否曾委托你代为寻找一个人？哎，有，那个辅国公要找的人到底是谁，我也不清楚。不过辅国公确实曾委托我吕家在吕宋代为寻找一个近期来自中土的人。吕宋叫我天朝虽小，但人口稠密，但此一语如何寻找？自然有画像作为凭证啊。哦，那好，我这有半幅画像，你若接得下去，你的命便保住了。来人！画吧。这就是托你们要找的人。这人我根本就不认识。再说了，我爹也没……你说与辅国公相识，却拿不出半点证据，欺上瞒下，不知有何居心。现如今我给你指条明路，你若想活着出去，最好一字不漏地把我刚刚所说的话给记住，再把画中人铭记于心，否则我保证你活不过今晚。夏寻啊，竟真是为了替朕寻人，才惹出这么大的事情。其中真相不能与外人道，他又如何打赢这场官司呢？文，奴才在。叫徐景昌到五军都督府走一趟。是。来呀，将嫌犯徐虎带上堂来。徐虎，本官问你，这个账簿里写的是否属实？属实。勾结倭寇，贿赂辅国公，认不认罪？我认罪。既然已经认罪，那就真相大白了。九福，微臣在。此等重罪，必须严惩不贷。微臣遵旨。徐景昌大人到。这段视听还挺热闹。
这唱的是哪一出啊？徐大人，您怎么来了？臣徐景昌，参见大殿下、二殿下。您这是？宫里发来的证据，邱大人一看便知。臣本官命令，此案真相已经查明，辅国公受贿一事拒不属实，无罪释放。荒唐！老薛，这案件还没审理完呢，要不要我们一起跟辅国公再看看？你跟夏洵串通一气，分明是勾结乱党逆子，你不配当太子。你说的这些，我全当没有听见。我希望你以后出言谨慎，免得被人笑话。你。接下来，徐虎，你由本国公来亲自问你。冤枉了！冤枉了！什么人殿下喧哗？大人冤枉了！大人冤枉了！夫人，小女子乃双羽徐虎之妻苏颖。你有什么冤屈？徐虎是被屈打成招的，请大人明察。小女子找来了住在太仓卫附近的百姓，他们就是最好的证人。老朽是太仓山下的百姓，就在太仓卫军营的山坡上住着。27日半夜，我看到太仓卫倾巢出动，大批战舰驶离大海，直去那里。我当时听到关海卫水寨大营里杀声震天啊！那一天就是27日。双鱼岛通倭一案疑窦重重，我认为之前的证据明显不足了。依本官看来，应将相关人等全部收监，先将审理情况上报皇上，再行调查。你有什么可调查的？殿下，微臣以为必须先确定这些证人的身份不误，之后还要派人去搜查取证，不能只听信一面之词啊。好，依我看，苏颖为了拯救夫君，寻找证据，不惜跋山涉水，费尽心机，说不定他还有其他的证物，可以一举定乾坤。这样，咱们就无需让皇上久等了。没错，我还有证据。哦，呈上来看看。两位殿下，各位大人，下官以为有关双羽卫通倭一案可以就此审结了。继续。下官以为双羽卫将士当判无罪。除此之外，至于其他事情，就不是此堂有权处置的了。还请二位殿下和郑公公回禀皇上，请皇上决断。什么证据？拿来我看看。邱副大人，如今证据确凿，你看徐虎等人是不是？本官宣判，徐虎等人无罪释放。太好了！
小心。你受苦了，我立刻派郎中为你诊治。虚虎，愧对富国公。无需多言，你能够撑到和妻子团聚，就是一条汉子。看来徐虎伤得不轻啊。这样吧，本王从宫中派下御医为他治疗。多谢殿下。二殿下，东边的花鸟市场有一些贩卖兔子的小商小贩，我买几只赠与殿下可否？你什么意思？殿下可以回去好好的研究研究兔子的生存手段。狡兔三窟嘛。哼！这一次，我们一定要抢占时机，这样我们才能压住老二那边的势力。大殿下所言极是。皇上，臣今闻真相，真如五雷轰顶。骆羽等人怠于军纪，为了推卸责任，陷害同僚，干出这等轰动朝野的大事。臣欲下不言，竟然被他蒙蔽，先酿千古奇冤。皇上，臣追随皇上多年，可万没想到老了也糊涂了。臣求皇上赐一道圣旨，臣亲往浙东，将这一干行奸构陷的军中败类统统治以军法，再回京接受皇上治罪。皇上，骆羽等人诬陷同僚，逃避剿匪失利之责。你当真一点不知吗？臣不知，臣真的不知道啊！皇上，臣本不惜水战，也是急于挽回颓势，为要皇上欢心，左一道将令，右一道将令，逼迫得急了些。可万万没想到，那骆羽拿倭寇没办法，竟然丧心病狂，诬陷自己人来交差呀！大殿下到。传。儿臣叩见父皇。平身。谢父皇。导赤，这件事你怎么看？父皇，儿臣以为双羽通倭案已然查得水落石出，真相大白，双羽卫实属冤屈。如此看来，在这件事情中，必定有人暗中勾结构陷，难脱罪责。父皇，求父，你先退下吧。谢皇上。父皇，儿臣觉得此事应该彻查。现在
是永乐初时，属于朕的年代才刚刚开始。天下得由健稳的旧臣们替朕治理着，得由靖难的武臣们替朕守着。这天下兵马虽说被朕一股脑的收了，但要镇得住他们，还得靠朕的嫡系。邱福和朱能，他们是朕在军中的左膀右臂。邱福到了，等于断了朕的一只臂膀。不止如此，朕要动他，为防后患，这么多年他带出来的兵，朕都要动。但朕立足方稳呐，岂能大动干戈？是我太过大意了，差一点儿就可以置他于死地。这个夏雪，好大的狗胆！再让他作威作福下去，我看他连本王都想除掉了。来人！殿下，去把他给我解决掉！我不想看到他活到明天。是。老爷回来了。你可算是回来了，全府上上下下都为你担心死了。都是我不好，还不行吗？态度倒是还不错，我今天亲自下厨，做的都是你爱吃的。正好我肚子饿了。怎么样，我的手艺没有退步吧？还真说不上来。说不上来是什么意思啊？我这几日没日在牢里面吃糠咽菜，怎么觉得吃起来每一个都是珍馐美味啊？好啊，辅国公大人，你真是得了便宜还卖乖呀！夏老弟，夏老弟，你们两个怎么谢谢才来啊？这菜都快凉了。哇，哎，谢谢。刚才我在门口碰见了小郡主。小郡主怎么来了？小郡主也为了我的事费了不少心思，我请她过来吃个家常便饭。家常便饭，这可是我特意为你做的菜。夏雪，郡主，夏寻让你费心了。让我好好看看你，你都瘦了。郡主对辅国公真是关怀备至啊！纪刚是我叫来的，你们不是结拜兄弟吗？
二位请坐吧。夏兄，这段时间在大牢里受苦了。受苦？哼，我这条小命能够安然留下来，已经算是万幸了。季老弟，你这锦衣卫可实在是训练有素啊！哎，你拿季大哥撒什么气啊？你不在府中的时候，季大哥对我们府上一直是照料有加。我看是为了照料辅国公府中的人吧。季刚兄弟，你曾几何时是一介书生，一身正气，可是如今怎么会变得如此的虚伪不堪？夏雪，你究竟在胡说什么呀？我看真正虚伪的是另有其人吧？这不才回来一顿饭的功夫，就非要跟人家见上一面。如果不是这样，你是不是觉得寝食难安了呀？谢姐姐，你是在说我吗？我到底是在说谁？小郡主，你心里清楚。好了好了好了，今天我们吃团圆饭，怎么话越说越离谱了呢？来，快吃快吃，今晚我们不醉不归。夏老弟，今晚我就住这儿了啊。好，那我马上叫人给你准备房间。好。这团圆饭呢，本来应该是跟自家人一起吃的，可是今天这一顿到底算什么？谢谢。对不起，郡主，我带谢谢给你赔个不是。谢姐姐之前让我带她进宫，向我姐姐求情，我还被我姐夫骂了一顿呢。虽然我没有奢望她对我有感激之情，但我也没有想到她……好，你们先吃。谢谢。怎么把门锁上了？我的门上了锁又有什么关系啊？小郡主的门可是随时向你敞开着呢。我知道小郡主之前很过分，但她为了救我，多番向皇上皇后求情。郡主的身份是何等尊贵啊！她的话就连皇上皇后都会听。可我算什么呀？再为你担心，也只能待在这辅国公府里面手足无措。谢谢。我觉得困了，今日你去客房睡吧。怎么，还真的走了？谅你也不敢走。切！你以为这次你哄哄我，我就会原谅你了吗？我有刺客！杀人呐！有没有受伤？没有。皇子，行动失败了。废物！滚！停，够了。还是不说什么？刺杀辅国公大人何等大罪！好啊，继续熬着，看谁能熬过谁。把他继续关着，明日一早我和辅国公大人一起来继续审问。是。
季大人，你们两个先出去，本官要亲自问问这个逆贼。这个逆贼差点要了辅国公的命，所以本官今天无论如何都要问出个究竟，明白吗？好，明白。你是二皇子派来的人是吧？是二殿下派大人来的，我只是奉命行事，快叫我出去，我一定亲自向二殿下谢罪。听说你没有杀了辅国公，反而伤了辅国公夫人。是，只怪属下办事不力，没想到辅国公竟然不在屋内，还没能杀了辅国公夫人。是吗？你竟然敢杀了辅国公夫人！听清楚了，我告诉你，这天底下没有人可以伤害他。来人！季大人，犯人自尽了，快去看一下。今日早朝下询未到，怎么回事？皇上，辅国公称病在家，想必过几日就可以上朝了。儿臣可是听闻，辅国公在自己府中遭到了行刺，差点丢了性命。什么？也不知道辅国公和彭大人现在情况怎么样了，可别有什么大碍啊！想必是夏大人得罪了朝中某一位重要的大人物，才会落得如此下场。若是我们不及时调查此事的话，恐怕辅国公日后凶多吉少啊！朕定要查清此事。皇上，微臣与辅国公情同手足，微臣请命调查此案。好，你来调查也好，查出端倪，立即进宫禀报。微臣遵旨。你现在就派人下去，可千万别再出什么岔子。是，殿下。接下来的事，你明白该怎么做吗？殿下放心，臣定让殿下满意。大人，我天！快切！大人，请看。很好，将他勒死，吊在房上。是，大人。启禀皇上，微臣已经查出此事的始作俑者，是见闻旧臣的一个家仆。他一心想为主报仇，所以才下此狠手。皇上，请看。此人已将所犯罪行全部招认，并因无法承受良心的谴责，昨日已在狱中畏罪自尽。朕知道了。微臣告退。
刚，本王敬你一杯。多谢殿下。这次的事情，你算是替本王解决了一个大麻烦。殿下言重了，能为殿下分忧是微臣的荣幸。说得好，来，再干一杯。这次你立了大功，想要什么奖赏，尽管开口，本王绝对不会亏待你。微臣什么都不要，微臣只愿在殿下左右并肩作战，共创大业。好，纪刚，本王跟你说句心里话，从那天你在宫中主动向父皇请缨调查此案的那一刻开始，你就已经成为本王的心腹了。多谢殿下信任，日后定将尽心尽力，肝脑涂地，死而后已。说得好，干！那天他不顾谢雨菲生气，一直替我说话呢。哎，姐姐你知道吗？就连谢雨菲被气走了，他都没有去管。明儿，快坐。明儿，你应该知道，夏寻的心由来就不在你身上。他这样做只是因为你是郡主，他是臣子，你明白吗？姐姐，这件事你不明白。那天谢雨菲她发了很大的脾气，可是夏寻都没有去管她。姐姐，你相信我，我肯定她心里一定有我。怎么了？还不是明儿啊。他又怎么了？明儿她怕是真陷进去了。你就放心吧，有些事儿他现在不明白，过阵子他什么都明白了。臣妾早跟你说了明儿的婚事，你单单把这件事推给了夏寻，自己也不过分。你明知道明儿有多喜欢夏寻，这一来二去的，明儿更看不上别人了。好了，前一阵子风波太甚，朕确实给忘了。这样，过几日让礼部呈上个册子，看看满朝文武官员家中有没有适婚的青年才俊。让高赤、高旭也帮他小姨母挑挑。所以你就放心吧，朕是不会让明儿受半点委屈的。大人这边请。大人，纪刚见过二皇子，快坐。是。我姨母选婿的事情，你应该听说了吧？是。我大哥先后推荐了2个跟他关系不错的官宦子弟，你觉得我应该怎么做？纪刚不敢妄自猜测，还请殿下明示。我姨母对我还算不错，我不希望她嫁错了人，耽误了终身。我也同样不希望她所嫁的人是我大哥那边的人。你明白应该怎么做了吧？纪刚明白，纪刚这就去安排。郡主，慌慌张张的，像什么样子？奴婢知错，奴婢有要事要禀告郡主。你们先退下吧。是。怎么会这样？
听说皇后娘娘勃然大怒，还将大皇子斥责了一番，说他识人不明，差点害了郡主。高赤交友一向慎而又慎，怎么会接二连三的出问题呢？一个被发配去了云南，一个被抄家后斩，好险好险！幸好郡主没有被许配给他们。那你觉得我应该许配给哪户人家？奴婢不敢，奴婢只是希望郡主能够早日嫁到自己想嫁的如意郎君，夫妻和睦，儿女双全，白头偕老。就你会说话。殿下息怒，都怪景昌没有查清楚他二人家中的底细。景昌一会儿就进宫向大姑母请罪。算了算了，事已至此，你就别再节外生枝了。以后我让你做的事情，你一定要事先查清楚，知道了吗？景昌知道了。启禀殿下，崇政书院甘公子求见。请。是。殿下，这位甘公子可是崇政书院院正甘夫子的长公子甘玉？正是。听闻甘夫子之家严谨，这位甘公子自幼耳濡目染，熟读诗书百篇，道德文章无可挑剔，酒色财气样样皆与他无缘。甘夫子更是清白做人，潜心问学，不问仕途，应当没有什么会让人诟病的地方。公子请。学生甘玉，见过大皇子。母后，甘公子前几日得到一份言清的拓本，想让儿臣看看，儿臣眼拙，一时看不出个所以然，这才突然想起在宫中的藏书阁有一份言清的帖子，我就带着甘公子进宫来对对字迹，一验真伪。若是儿臣此行不慎搅扰了姨母和母后的兴致，儿臣望二位恕罪。不打紧的，母后知道你愿意亲近读书人，这是件好事。只不过可不要再识人不明了，母后怕你会被人利用。明白，儿臣自然能够明白母后的良苦用心。明儿啊，姐姐觉得这个甘公子还是不错的，你觉得怎么样？闷葫芦一个。知道了。你叫什么？回郡主。小名姓甘，单字一个玉。哪个玉啊？王字加一个点那个玉吗？不是，是金边的玉。你为何不敢看我？是本郡主长得太丑了吗？小名不敢。甘玉不敢有轻视郡主之意，只因郡主身份尊贵，甘玉不敢亵渎。看了一眼就叫亵渎？你们这些书生啊，可真是无趣。好了，母后也不耽误你们的事了，你们去忙吧。啊，儿臣告退。小民告退。姨母，告退。不卑不亢，进退有度，礼数周全，是个好孩子。他跟高赤他们是一辈儿的，当然是个孩子。我又不是孩子，哎，明儿罚了，明儿先告退。大人，卑职已经查过了，那姓甘的小子身后清白的像一碗水一样，一眼足以望穿，就连他甘家上8辈的祖宗都查不出个大小毛病。卑职实在抓不到他的把柄啊！废！卑职愚钝，还请大人示下。清白如水的人，其实最好对付，浑身上下没有一点毛病，并不是因为他习得一身浩然正气，而是因为他没有机会沾惹这些。吃喝嫖赌俱全的人，也不是生来就会如此。没你什么事儿了，下去吧。是。废。走吧，西门兄，走吧。不能去，我真不能去。哎呀，你看看，这
这都到门口了，你真不进去？不是，我可不想一回去就被南镇抚司彭大人给收拾。哎，行，这可是20年的红高粱，你要是不喝，可就没了。哎，要不这样，就喝一点点。你心里有酒量这么好，肯定不会喝醉的。不是，彭大人鼻子比狗还灵，他肯定能闻出来。哎，行，那这样，等喝了这顿酒之后，兄弟带你去混堂洗个澡，保证啊，把你身上的酒味儿洗得干干净净，怎么样？这成啊！哎呀，来吧！你这个负心汉，你有了别人就想抛弃我们母子。姑娘，在下与你素未谋面，你为何说我与你有关系呢？还说我们有了孩子。大家都来看看呀，这个人就是崇正书院院正甘父子的长公子甘玉。他骗我说会3媒6聘的娶我过门，骗我与他相好。现在还要去攀当朝郡主的高枝，就想抛弃我。可怜我已有身孕，叫我以后如何做人呢？在下不知如何得罪了姑娘。姑娘，你为何信口雌黄呢？我若不认识你，我怎会知道你的姓名？又如何知道你是哪家公子？大家都来看清这个衣冠禽兽的真实面目，千万不要让自家姑娘再上他的当了。瞧瞧这位秀才，满脸通红，话都说不出来。八成真做了什么亏心事？有什么好吵的？是真是假，一看便知。那你与我见官去，公堂自有公道在。你竟然推我！你是想让我滑胎，没了孩子就再也不能纠缠你了是吗？天哪，你好狠的心呐！各位，在场的父老乡亲们，你们有谁认识这位姑娘？我当真与她不相识啊！好了，哎，这位秀才，你真的不认识这位姑娘？这位姑娘，你真的和她有私情，现在已经有孕。你有孕几个月了？已有2个月。这样的负心汉，天理难容。还请各位父老乡亲相互告知，崇正书院院正家的长公子，乃是衣冠禽兽。哎呀，那巧了，我正好是一位大夫，我给姑娘把个脉，是不是2个月？是不是真的有身孕？一验便知。你既说你有孕，为何不敢让大夫给你把脉？你让他把脉，让大夫给把脉呀！大夫来了，说不定他真的编造。姑娘，你为何要走啊？大家都看到了，我不过是个路过的大夫，想为这位苦命的姑娘把个脉，她却不肯。大家觉得是怎么回事？脉就知道了，把脉呗，肯定是来了。哎，别走啊！好了，真相都大白了，大家都散了吧。多谢2位公子出手相救，在下感激不尽。哎，小事一桩。好了，现在没事了，放心了吧？来，香，地道。甘某今日以茶代酒，多谢2位出手相救。喝茶多没意思啊！你也陪我们喝一杯呗？我不会。有什么会不会的？跟喝水一样，一口气，来。就是啊，这男人要是不会喝酒，哪还有脸说自己是男人呢？喝着过瘾，不信你试试，真的。喝呀！哎，这上面有什么来着？走啊！好，爽快！你这婊子心里就交定了。来一杯，舒服吧？笑死我了！
还是我们甘老弟，我们甘老弟才是真人不露相的那个。那是。还喝吗？再来。好，我们换个地方再喝。哎，妹妹，走走走。痛！哎呀，蒲姑娘，又去喝酒，又喝酒了。跟你说了多少遍了，不要去喝酒，不要去喝酒。嘿，你知不知道我是一夜没睡，在后门等你呢？你可让我一夜好等啊！我们能不能进去再说？不行。说，昨晚去哪儿了？哎呀，我昨天晚上那个宜春院，还是万红楼，还是春暖阁呀？我昨天晚上去了红玉坊。红玉坊，新开的吧？哎，我敢保证啊，我只是喝酒没碰姑娘。甘老弟可以帮我作证。甘老弟，甘老弟。我刚刚是一个人回来还是两个人回来的？哦，我刚刚是一个人回来的。醒醒，赶紧穿衣服，大皇子要见你。甘玉沉迷酒色的消息传出来之后，据说皇后娘娘很是生气，还亲自修书一封给甘老夫子，让他好生管教甘玉。甘玉这人基本上已经是废了。那就把人撤回来吧。从此以后，这个叫甘玉的人不会再出现在御前。是，大人。有话直说。是，属下还听说，大皇子保举的人接二连三的出了事，已经引起皇后娘娘的怀疑了。唉，不用担心，本官自有后招。这样，你找一个口子，放话出去，说这些都是辅国公授意的，说辅国公不愿意让小郡主尽早出嫁。大人不怕？哼，怕什么？啊，怕什么？这辅国公和小郡主之间暧昧不清，他们之间又不是空穴来风，是尽人皆知的事情啊。愿意信的，自然就信；不愿意信的，自然就不信了。属下明白，属下立刻去办。去吧。纪刚，你说的都是真的，我就知道他心里有我，他心里一定有我。我现在就去找我姐姐姐夫，让他们立马下旨赐婚。郡主且慢，郡主千万不可操之过急啊！夏兄为你做的那些事情，已经惹怒了皇后娘娘。你现在要去请旨赐婚的话，这无疑是火上浇油。万一惹恼了娘娘，她让皇上处决了夏兄，岂不危险？还是季大哥想得周全。夏兄现在心里有你，只是还有谢雨菲存在。若郡主和谢雨菲在同一个屋檐下，恐怕日后可能会风波不断呢。多谢季大哥提点，我知道该怎么做了。
不过是刘府雇佣的搬工，奉命从拐角处的商铺里搬屏风回府啊。你说这是从商铺里买来的？是啊，往前1里地就有个商铺，里边全是这样的屏风，都被金陵城中的有钱人家给买断了。去府国公府！夏寻，你给我出来！郡主，老爷今天真的不在家。郡主，要不您改天再过来吧。夏寻，你要是再不出来，就砸了你府上所有的东西！不知郡主今日到访，有失远迎，还望郡主恕罪。夏寻呢？他今日不在府上。郡主，您是为屏风一事而来的吧？我早就该料到是你所为。郡主那日送来的贺礼，无论是在颜色还是做工方面，绝对都是上乘之作。不过一家只有1只喜鹊报喜足矣，若是多了，反而嘈杂不堪，容易打架惹祸。谢姐姐，我就是看到辅国公家中的喜鹊带来不了富贵吉祥，才送此屏风拟贺。这喜鹊既已在家驻留，那四处上门惹人心烦的究竟是什么呢？那可是乌鸦呀！在家的是喜鹊还是乌鸦，还未见分晓呢。郡主这可就错了。对他而言，娶回家的心上人，即使是乌鸦，也会当作喜鹊一样供养着。而外面的金丝雀，再美艳富贵，在他眼中，只不过是一只招惹事端的乌鸦罢了。恐怕这只是你一厢情愿的说辞而已。郡主又错了。若我夫君不是和我心意相通，又怎会默许我将这喜鹊换成乌鸦呢？啊！我还忘了告诉郡主，下人收拾书房时，在地上发现了一个香囊，我看这好像是郡主的东西，还是还给您吧。不要欺人太甚！的屏风都给我买来了吗？回郡主，市集上所有的屏风都陆陆续续收集到了。接着给我砍，全部都砍成废柴！我吩咐你做的事怎么样了？奴婢已经安排好了，不出3日，他一定会关门大吉的。郡主您放心，小心身体。这绸缎根本不是你上次拿给我的颜色，你给我退货！这东西我怎么做衣法？就是，你们这商铺卖的东西太不值当了，简直是奸商！这绸缎都划丝了。三位夫人，我们商铺没有卖出过这种划丝的绸缎。怎么都是在你这儿买的呀？你当我们过来欺负你啊？就是啊，自己卖过的东西还不承认，真是毫无诚意可言。你不承认是吧？你不承认是不是？好，奸商，真是大伙凭理去，就是凭理去。走走走，不能轻易放过他。大家快来看呐！大家快来看呐！快来看！天上快来看！我烦死了！我到这里来，不是这样的，不是这样的，三位夫人，冷静一下，先冷静一下好吗？都是我们的问题。三位夫人，要不然这样吧，我把护膝给你们换了，换成新的，这样你们满意吗？三位夫人里面请，快让三位夫人进去啊！走进去吧，你计较了，早该。各位都别看了，散了吧。我们的供货都中断了。什么？我们的货全给退回来了。都不要了？不要了。出什么事了？怎么我们开的店全都关门歇业了？这不还得多谢辅国公大人，您在外面惹的那些桃花债吗？酒楼、
绸缎庄书店每天都会有不同的人跑来恶意刁难，预定的货品也都退了回来。我现在每天周旋其中，分身乏术，筋疲力尽。我现在每天遭受的这些，都拜郡主所赐。郡主也是个可怜之人，不要跟他置气了。反正做生意也辛苦，关了就算了。你连想都不要想。既然是郡主她想要跟我玩，那我就陪她好好的斗一斗。哎，你要去哪儿？散心。辅国公夫人，您来了。早就听说王夫人府上收藏的都是数一数二的名画，今日邀约大家一起来赏画，我自然是要来一饱眼福。辅国公夫人，请自便。装腔作势，这气质，这打扮，这做派，一看就是没有底蕴的庸脂俗粉。他来这里，只不过是充充样子罢了。就是，就他这破落户出身，有什么能耐？我听说他对辅国公可是投怀送抱，真不知羞耻。真的假的？夫人，你也来了，还不错，好久不见了。是啊，辅国公夫人盯着这幅画看，莫非是看懂了这幅画不成？这幅画落笔大胆，墨彩纵横交错，构图清新苍秀，真是很难得一见的珍品。这话说的可真好，想必一定是有人教过夫人，无论拿哪一幅画都这样评价，准没错吧？哎，看来夫人正如坊间所说，用这等皮毛功夫让人一叶障目，妄图攀附权贵来改变自己低贱的出身吧？我的婚事乃是承蒙当今圣上的抬爱亲自赐婚的，按照姑娘的意思，是想说当今圣上昏庸，受了迷惑。哎，还有，你能看出我的真面目，而皇上不能，那也就是说，皇上的识人本事还不如你。你竟然胆敢如此的以下犯上！辅国公夫人，为何你要出口伤人？真是仗势欺人，毫无礼教。我贵为辅国公夫人，现在在场的各位夫人，品阶应该皆在我之下。你们一直挂在嘴边的体统和礼教，可允许你们对我如此放肆的指指点点？难道大户人家出身的人都没有学过什么叫做谨言慎行吗？连我这等乡野村妇都知道有一句话：事无不可对人言，不得背后狂言。看来在场的各位夫人，你们可连我这等村妇都还不如。有一个民间传说，背后乱嚼舌根的人，死后可是要下拔舌地狱。不是说去赏画散心吗？怎么脸色这么不好看？谢姑奶奶，谁又欺负你了？我替你去出气。我怕我说了，有人会认为我是无事生非、故意陷害不谙世事的小妹妹。西门庆，今天我累了，没有心情招呼你，下次有机会带彭姐姐过来吃饭吧。夏老弟啊，这女人啊是一骗二哄三认错，你们总闹别扭，可不是办法呀。我明白，可是她现在都不听我好好解释，不愿意跟我好好说话，她总认为我在袒护郡主。夏老弟，她是你的妻子，
无论郡主是否如他所说处处逼人，但郡主3番4次向你示好，这醋总归吃的没错吧？夫自天出头，你敢打你的天？就打！我的夫人还懂情调，知道在这屋顶喝酒。是谁惹我的夫人了啊？跟夫君说一下，夫君去找他算账。别人惹了你了，你就拿我撒气是吧？哼。说吧，为什么这么不开心？今日我去赏画，那儿的人他们处处都针对我，都说我是装腔作势、攀龙附凤之人。这分明是颠倒黑白嘛！你堂堂的陈俊谢世之后，要说攀龙附凤的话，那也是我呀。可是你呢，早就不是当初那个打鱼的穷小子了。确实啊，经历了这么多事情之后，我确实变了很多。但是唯独我对你的心，矢志不渝，从来都没有变过。真的吗？那句话是怎么说来着？就是我对你的心就像是一块石头一样，永远都不会变。你是想说我心扉时不可转也，是不是？哎，你这堂堂辅国公大人，怎么连话都说不利索？那怎么样呢？要不夫君和你云游天下吧？我都想了好久了。那你可不准耍赖啊！是不是我到哪儿你都会陪着我？我一生都会。陪着你。再喝就醉了，少喝一点儿。今天开心啊，想起了好多事情。我第一次见到夏老弟的时候，我还是个江湖大夫。后来我和夏老弟在危难之际，被季老弟给救了，又结识了谢姑娘。她骗过我们好几次，就是一个小骗子。再后来，我就遇到我的心上人了。那时候我们几个人同甘共苦，是多么的幸福快乐呀！而如今物是人非，身不由己。眼下夏老弟跟谢姑娘终于有情人终成眷属，却矛盾不断。子期啊，为什么人生就如此的艰难呢？
相信我，经历这么多事情之后，我终于发现，没有什么比和你在一起更重要。只要和你在一起，什么都好。郡主，你是不知道他那个样子，简直不可理喻。就他那嚣张跋扈、张牙舞爪的样子，跟村妇泼妇无异。这种人啊，怎么能配得上辅国公呢？真的为辅国公叫屈啊！是啊，这等悍妇还是早些休了才好。你们都认为他配不上辅国公？对呀，就他这出身，这样貌实在一般，如何能和郡主您相提并论呢？依我们看啊，还是郡主和辅国公更相配。郡主喝茶。那是自然，我迟早会取而代之。夏雪，走吧。你不是和我说过要带我云游天下，做一对神仙眷侣吗？盘缠和衣服我都收拾好了，马车也在外面了，我们现在就走吧。我们这么做，是不是有些太草率了？我知道，你看到我这身打扮的时候就开始犹豫了。现在的我们已经不像过去，哪怕你再想和我一走了之，可是你肩上却背负着让大明百姓安生的责任，你心中挂记着天下，这朝廷你做不到置之不顾。浪迹天涯只不过是我们遥不可及的梦想罢了。谢谢。我知道，你并不是舍不得那些荣华富贵，你也不在意官位品阶，只是被朝堂困住的你我过得都不快乐。你还记得我跟你说过的吗？我此生有你，便足矣。你知道，其实我一点都不担心你会变心，我只是担心你夏雪终有一天会像现在这样身不由己。你现在为了天下苍生放弃了自由，说不定终有一天你也会为了天下苍生而放弃了我。相信我，好吗？今日找诸位前来，是有一件事要宣布。朕已决定加封辅国公为太子太保。臣叩谢皇恩，免礼。你定能为江山社稷好好辅佐太子。
还有一件事，洪武皇帝在世时，曾命当朝学士、当世大儒采经撰格言，编纂成书，名为《储君召见录》，以教育储君。故此，朕今日召集诸位近臣，还望由夏询、谢晋、道衍，你们3位爱卿牵头，诸位爱卿鼎力相助，编纂一部文华宝鉴出来，以为子孙帝王万事如意之法。臣领旨。这件事由夏询主持，嗣后联络谢晋、道衍编纂就是了。好了，朕呐，还有这厚厚的奏折要批，众位爱卿且各自忙去吧。臣告退。什么？夏询加封太子太保？是。父皇怎么想的？太子到现在都悬而未定，突然间冒出个太子太保，而且还找夏询担此重任，难道是在向大臣们暗示立储之事？不是没有这个可能，再加上编写训示大明储君的典籍，恐怕皇上正在考虑立储之事。看来我得让大臣们马上上书。殿下，臣以为此事最好以不变应万变，若轻举妄动，暴露心计，惹皇上生疑，恐怕对殿下争取太子之位不利。对，你说的对。那我们再等等。什么？还等？等什么呀，夏老弟？这皇上明显向你暗示了。我说夏老弟，你想啊，这文华宝鉴作用在于集结太祖圣训，将帝王之学传授给皇家子嗣。可现在连个太子的影儿都没有，却封你为太子太保，还让你编纂什么大明储君典籍，这不是明显啊醉翁之意吗？你看啊，既然皇上已经有此意，我们就顺势借这个机会，以编写宝鉴之名，拜访亲信大臣，跟他们通好信，到时一举进谏。难怪我最近邀请大殿下来府上小聚，他总是推辞。如此敏感的时候，大殿下最应该留意的就是避嫌，免得落人口实。想必如今皇上的心意，大家都已经心照不宣了。看来这层窗户纸就要由我来捅破了。皇上，世间万物皆有根本，太子乃国之储君，是一国之根本。臣奏请皇上，请立太子。臣附议。立储乃宗庙万世之计，臣本不才叨蒙恩遇，今又受圣上重托，唯以编撰文华宝鉴，以受国之储君。皇恩浩荡，故不敢自没，岂敢不思君之所思，不忧国之所忧呢？所以，臣赞同辅国公之言，请陛下立太子。臣附议。古来富有天下，皆当传之于嫡长子。今皇长子资质纯正，足令宗社有托。臣请陛下立皇长子为太子。臣反对。皇上春秋鼎盛，立储之事，来日方长。如此大事，该当慎重，不必急于一时也。臣附议。臣反对。二皇子武功赫赫，
酷笑陛下，臣以为应当立二皇子为储君。臣附议。臣反对。臣反对。都给朕闭嘴！夏询、导言，写尽他们3位所言。列位大臣，还有何建议吗？皇上，臣以为皇上春秋鼎盛，正当壮年，储君之事不急于毅力。储君之为储君，正在一个“储”字，与陛下春秋鼎盛有何干系？昔日我太祖高皇帝称吴王，时即便以嫡子立为世子。1年，我太祖高皇帝登基称帝，随即以世子为太子。如今皇上已御及3年，年纪最小的皇子也已年过18，为何立不得太子？